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虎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寄身上，浩然冲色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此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万物上治万人上命，戒除异欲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利令治昏。犯者凡行恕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闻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恶六胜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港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笑白水一生洁清。民不伤察直不逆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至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淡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哲明德风。曾子三省克足悌己，黄香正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行，枯主生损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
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嗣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诚忠，国有真祥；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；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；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；犯言直谏，堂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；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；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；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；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；星斗惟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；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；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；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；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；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；饮血吞簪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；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佞臣利取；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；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；12金骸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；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；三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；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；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公藏子细，八卦如晦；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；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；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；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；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；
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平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以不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哉勿呼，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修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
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礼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。嘿，稍等一下。世所致导。世所致圣导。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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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后来带读到这里，谢谢。梁师，谢谢。谢谢主前贤贤晚安。谢谢前贤，前贤慈悲，感恩感恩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点日会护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哦。
哎呀，红领巾晚安，爱金华前线晚安，何梅切前线晚安，蔡清华前线晚安，曾组长晚安，黄溪柳前线晚安，我叫前线晚安。